天没事干的看了一下大连鸵鸟是最近这几年飞的城市里面，除了回到深圳之外，高居榜首的居然不是上海，不是北京，居然是杭州啊！一个可能跟大连鸵鸟是日常的自身基础业务有非常大的关系。那好巧不巧呢，今天的落地呢，我们飞的是一条标准的5边航线。结果呢就发现原来正常情况下，在天气好的时候，我们飞过的这个山脉实际上是在杭州萧山机场的正南边，也就是在钱塘江的正南边，位于整个城市的南部。那这个位置呢，就可以非常好的直接鸟瞰整个杭州城。那看一下我们的标准航线，也解答了我之前几次坐飞机看到的几个比较标准的地标式的建筑的相对位置啊，之前一直搞不清楚。今天的主要的内容就是我手上的这盒东西，我们今天搭乘的依然还是来自中国南方航空的航班。那这一天呢，我又上飞机订了一份付费的餐食。这个万万没想到，这个飞机餐从飞机上吃到了地面。我现在是在酒店里面，为什么要带走呢？就是因为我吃了没2口，不对，应该是餐发给我的时候就已经开始广播下降前40分钟准备了，那我还吃个嘚儿啊，对吧？所以我就把上次问能不能拿走的这一盒付费餐食拿下飞机了。对吧？没骗人吧？就是这个盒子我拿到的时候，其实差不多就已经开始要下降了，因为今天的天气其实确实不太好，就是特别的颠簸。那首先要说一下我为什么会选这份餐啊，就是因为这份餐它是有一点点这么说法的，先给大家看一下大概的样子。这应该是目前为止我在南航的飞机上面，不论是公务舱还是经济舱吃到的一份我自己觉得在定时里面非常精致的餐食。那这一天能选择的餐呢，大概是有5份之多的，而且呢，每一份看上去除了主菜之外呢，配菜也是相当之丰富的。那为什么会这么丰富呢？就是因为这个飞机它并不是从我日常出发的深圳出发的，而是从广州大本营出发的。你看这差别就太大了。深圳明明是整个南航系列里面赚钱最多的那个分公司基地，但是不论是从日常的餐食水平、国际航线配置，还有飞机，都配不上这个分公司的日常努力和深圳的这个城市。好，刚才啰里吧嗦又吐槽了一下，那我们来看看为什么我会选择那一份呢？我们来先从这个产品详情来介绍，大家细看一下。如果是你会选择哪一个？给大家3秒钟时间，1、2、3。我相信大家可能都会选择联名款，对不对？因为其他3样虽然看上去比较正常，有些甚至非常健康，但完全没有联名款给到大家的这种吸引力。那没错了，从广州出发，既然是广府城市，那粤菜的东西肯定要做得好嘛。那我就想看看了，南航出发又是以广州为主基地的航空公司，到底在粤菜又跟这么著名的一家有 IP 的广州知名的老字号大酒店联名开发出来的飞机餐会是怎么样的呢？那当然了，其实选择它的原因其实也是因为它比较符合粤式上早茶的一个顺序。那整个这里面除了一个紫姜皮蛋酥我没有吃过之外，其他的都是大家正常在酒楼或者喝早茶的时候都能吃到的东西。那算了一下，里面将包含8款不同的点心和1样传统的饮品啊。那吃这份东西我就建议大家喝茶了，不要喝咖啡啊。当然了，这也是我吃完或者在吃的时候才发现这个紫姜皮蛋酥，我之前压根儿就没看菜单，只是觉得上面这一堆东西啊又有 IP 是不是也不错呢，我就选了。但我确实没想到它这份东西分量这么大，而且这个广州出发的这个付费餐食的湿巾好像跟其他地方也不一样，这也是特别联名款嘛？有知道的小伙伴回答一下，这个等级一下就显现出来了。放在外面的是冷餐，放在里面当然就是热的了。这里面包括了这个南瓜椰汁千层糕、传统开口叉烧包、红米皮虾饺，还有糯米鸡。那面上看呢，确实比较正常的，唯一我觉得有瑕疵就是这个开口的叉烧包呢，那个肉馅里面的这个叉烧没有微微的露出来，理论上是要露出来一丢丢才正常的，这个就看上去是以为是切了的馒头一样。还有那个椰奶千层糕分层不是非常明确，也有可能它不是机制的，是人手工作的哟。至于那个糯米雞呢，廣東大嘅小朋友應該都好熟悉㗎啦。嗱，基本上唔揀腸粉嘅情況之下呢，都會揀呢款嘢嘅，因為呢這個是可以拿進課室去吃的。跟腸粉不一樣呢，這個糯米雞它涼了之後呢，口感和口味不會變太多，腸粉就不行了，腸粉一定要趁熱吃。そうですね。
但是因为在飞机上呢，还是觉得应该吃一点跟下飞机之后再拍有点联动关系，所以我就把那个紫姜皮蛋酥还有风味桃花酥给吃了。那这两样东西里面，大家可能觉得最正常的是旁边这个桃花酥哦，打开之后呢，不对，我咬开之后发现里面其实是整块的红豆，红豆呢是那种甜红豆，味道还挺好的，整份东西它不甜也不腻。那对于北方小伙伴来讲，最逆天的可能就是这个紫姜皮蛋酥吧。这个皮蛋酥啊，我第一次吃，我觉得还挺好吃的，因为它是把整个皮蛋跟紫姜打成泥的状态塞了进去啊，它是微微甜的。我没想到这个皮蛋加紫姜甜的味道也居然如此之好吃啊！当然也有咸味。那这份东西比较考验人的口味或者味觉的接受能力啊。首先紫姜你得不拒绝，然后就是皮蛋你不拒绝，然后两样东西混在一起又有咸又有甜的味道，你都不拒绝，那这份东西就非常适合你了。我觉得挺好吃的。Later， 哦吼，啊，不是在飞机上啊，来我们继续吃。首先提前声明啊，拿下来已经过了大概有几个小时，如果吃坏肚子的话，是跟南航没有关系的啊，特此声明。本人做出郑重承诺啊，与中国南方航空公司无关啊，是纯个人行为。飞机上我看了一下，它这个因为这个是跟中国大酒店合作的一款东西，我在飞机上吃了2个，一个应该是我看看啊，桃花酥啊，一个是皮蛋酥。我估计很多人都没吃过这个东西，但我强烈推荐大家试一下，因为如果你喜欢的话，你会非常爱上这个味道，因为它那个本身这个我们平时吃的这个酥啊，就是广东的这个蛋黄酥啊或者什么酥，那个酥外面的酥饼啊酥皮的品质是一样的，只是里面的馅儿不一样。那主菜的这个部分呢，就是这个里面写的海南椰汁千层糕、传统开口叉烧包，还有红米皮虾饺、糯米鸡啊，东西很丰富啊。这份餐，30-40块钱，我觉得能给这么多，确实有点出乎人的意料啊。但唯一要吐槽就是我在飞机上已经拍了，你给个中式茶点，完了给个叉子，连个筷子都舍不得给吗？给个一次性的小筷子不好吗？好，我们现在先来吃一下这个前菜。这个前菜是什么呀？好像是沙姜猪手，是不是？对，沙姜猪手配腐皮卷。哇哦，还是很高级的，有没有？让我们试一下这个沙姜猪手。我们先来闻一下这个味道。味道是对的啊，味道是对的啊。这份东西的整个看上去色泽啊，什么各方面都还是不错的。我在飞机上我就没有拆包装啊，就一直在这个塑封里面。一共2片，我尝了一下。南航给的片子，我没吃出来沙姜，就是普通的姜，而且这个姜葱汁跟白切鸡的正常广式传统白切鸡的是一样的，我没吃出来沙姜的任何口感。Later， 到最后了，大概有个2-3粒吧。就是完全吃不出来沙姜那种香味，然后里面呢还有一份是这个素什锦腐皮卷啊，也是传统的广式凉菜茶点里面的一种。一般正常情况下是清香的，有一点点淡淡的咸香加香油的味道。这个腐皮卷，它为什么是酸甜口的呢？好像是因为下面这个泡菜，这个菜底啊，这个码的这个菜底是酸甜的，不难吃啊，但是跟传统式的口味有一点点区别，我觉得还是我错乱记忆了。是的，没错。刚才吃腐皮卷的那个味道主要来自于下面这个菜底，这个包菜的味道跟大家去广式餐厅给的那个前菜的小菜的味道是一样的，而且是比较淡口的，不咸。千层糕。椰香千层糕，哇，一如既往的明椒加的很多。南瓜椰汁千层糕啊，这个明椒加的有点多了，跟我平时吐槽南航的那个蛋糕顶上加明椒的那顶上那层是一样的。然后红米虾皮饺，叫什么？上面写着呢。红米虾皮饺，我他妈不认字儿。是这样，红米虾皮饺。就是虾饺嘛，虾饺其实就是，
虾饺量很足，就里面的虾给到的至少2只虾，虾码味码的也非常足够。我觉得比有些茶餐厅的预制菜，或者早上茶楼的预制菜的要好很多。来下一个叉烧包啊，这个就开口笑。叉烧就一丢丢，有点可怜啊。这个叉烧包凉了之后有点干啊，我们来试一下这个桂花酸梅汁。可以啊，味道不错。Nice。好了，糯米鸡啊，打开就是这样子。那很多人问糯米鸡是个啥啊？它就是个方形的肉粽。这个是非常多广东小朋友，我不知道广西有没有，反正广东很多小朋友的早餐就是这个。一般正常情况下，外面卖的一个糯米鸡的尺寸大概是这个的1倍到2倍大。由于它是糯米的，所以这个东西吃完早餐加个豆浆可以顶到至少下午，就很撑啊。我们来尝一下里面的料里面呢是咸肉啊，有包蛋，还有包这个咸蛋黄的，它这个没有。它里面的肉不错啊，为什么呢？属于清甜口味的，没那么咸也没那么甜，因为有些糯米鸡的话，为了要中和外面这个糯米的味道，所以会做的味道比较重一点。这个就非常适合大家日常的品尝，就这么一点点，大概就可以吃到了。吃完了啊，这个糯米鸡呢口味不错，很适合大家浅尝一下，就是广式美食。那基本上这里面的主菜就已经是七七八八了，加上这个长的主菜盒里面的4种点心，外加外面的2种干点的话，一共是6种。那这6种呢，都代表了广式茶点当中比较经典的一些，除了茶楼会提供以外，早餐广东人会吃到的东西，我觉得挺好的。就是如果要是你来广东或者坐南航的飞机的时候，你在此之前从来没有接触过广式茶点的基本款，那这些就是基本款了，而且里面还富含一些西式餐点广式化以后的成果，还有一些比较特别的产品。你像这个酥啊，就酥类的这个酥皮包什么呢？不是重点，有叉烧酥、榴莲酥或者什么酥。那这个酥呢，就是广式茶点当中比较经典的一个，因为它烤制的时候上面要刷蛋黄，所以才会呈现这个金黄色。然后的话呢，糯米鸡又是属于普罗大众，就是普通广东老百姓早上都会吃的东西。那至于什么虾饺这些叉烧包也都是属于大众产品。我觉得他们跟中国大饭店合作的这个款式非常好，很有力的推广了广式文化，再加上它这个盒子也挺不错的。就这一份东西吃下去，如果你刚好是正餐吃的话，我可以保证就是6到8个小时你应该是不会饿的。这玩意儿热量跟整个的饱腹感是非常强的。我们来试试这个特别准备的水果啊，这个付费水果就是不一样啊。这个切开的草莓，3颗蓝莓啊，大概也是3片奇异果，外加一个青提，还有我比较喜欢吃的这个大叶薄荷啊，薄荷叶还挺好的，给的是叶子比较大的那种。好了，吃完了这份东西，我觉得这份餐付费餐食打分可以5分满分，我觉得可以给到4.5分。为什么呢？因为在飞机上吃到这些东西不太容易啊。他们也是精心选过的。为什么呢？是选过加热之后还会让你感觉到这个食物本身应该在地面上有的味道。而且这份东西我觉得比较有意思的点就是我刚刚拿着它下飞机，很多人都在看，但是他们肯定萬萬沒有想到這是一份飛機餐吧。啲成兜嘢咧，如果啱啱喺飛機上食咧，我覺得加熱嗰部分咧應該會更加好啲嘅。咁講翻30幾蚊唔到40蚊，到底可以喺出邊食到咩呢？正常情況之下，茶餐廳就係一個套餐啦。如果係去到 M 記呢，可能就得翻一個包、一個薯條加埋一杯可樂啦。那這份餐食是屬於經濟艙的可點餐食之一，當然我不是很確定普通經濟艙能不能點，我是在明珠經濟艙點的，39塊錢或者是780的里程就可以點這樣一份東西了。外包裝呢非常好看。總體上來講，南航在這麼多年的餐食發展當中提供的付費餐食，反而是讓我覺得他們下了狠心去做好餐食準備的一方面。當然了，日常讓大家選擇綠飛，然後這樣他不用去出餐省錢的方法，實際上是賺了不少的。所以我希望在付費餐食做好的同時，也能夠將基礎款的配置提高一點點，畢竟你是全服務航司，不是嗎？好了，各位小夥伴，我們下次坐飛機見了，拜拜。